南京的篮球迷们这里集合，听说 CBA 和 TCL 搞大事了，南京京东茂全新启幕，来现场看球赛，还能看到全系家电新品享优惠 ，CBA 球星空降现场，走，我们去看看。 98寸，剧目是真的很大，无论是看剧还是看比赛都超级沉浸，就好像是把影院带回家了一样。看一下型号98C11K， 现在呢还有开业重磅优惠。这里呢还有一台 TCL 的新款极景无黑边，第4代液晶电视85C12K， 相较于其他的电视零黑边零缝隙，最重要的是电视屏幕也是 Mini LED 电视的高级配置，大新 WHVE Pro 屏幕。那这款2025年的新品也是 TCL 万向分区控光技术的产品，有效解决电视的光晕难题，实现1000级分区，达成万级画质的技术突破。出色的配置，优秀的屏幕素质，再加上现在优惠的价格，不冲更待何时？宝子们，你们有没有遇到过解冻后还疯狂掉血水的牛排？煎了之后肉干柴的像木屑一样，还有三文鱼化冻之后腥到皱眉。其实根本原因是普通冰箱冷冻太慢啦，冰晶刺破细胞呢，导致营养流失。522升的 P16锁鲜超薄品鉴冰箱，零下40度深冷锁鲜，直接封神。现捕海鲜、和牛、牛排丢进去，急速越过冰晶带，完整锁住食物汁水，囤2周还新鲜可口。等等冷冻这么强，冷藏会不会被比下去呢？居然没有串位，看这里原来是真双系统黑科技，双系统加双净位，冷藏冷冻各打造了一套独立的冷冻系统，冷藏冷冻空气零交换。不仅如此冷气专供呢，还能使得制冷更强，保鲜效果更好。吃不完的减脂沙拉呢，再也不用担心蔫巴巴啦。另外呢，它的冷藏室有多点离子杀菌净位技术，冷冻室呢有 T-Fresh 冷抑菌分区除菌净位，恒温区呢也不用担心会串位啦。重点来了，594毫米超薄机身，适配任何换新场景，左右呢只留0.1厘米的缝隙。这个嵌入式黑科技呢，能让柜门严丝合缝，每天省电0.8度。这台既能搞定全家5口的囤货，又能打造一体式家居美学的6边形战士，我先冲了！大家买家电呢，一定要看准时机，买到最新最优惠的好产品。3月29日来南京京东茂的活动现场购买 TCL 全新的旗舰级产品，不仅呢有超多精美的小家电送，部分型号还能5折直接拿下，再加上国补，咱们血赚不亏。对了，记得去中庭1楼参加 TCL 和 CBA 篮球嘉年华，超多球迷一起观看 CBA 的直播，现场打卡还有球星空降，错过真的要拍大腿了。